本节课我们学习一下波纹编辑工具和滚动编辑工具。现在呢，我们看一下工具栏这个位置，这个呢，把鼠标放在上边，点击一下，可以看到借显示波纹编辑工具，那么它的快捷键呢是 B 键。这个的使用呢，我们可以结合这个移动工具来进行使用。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波纹编辑工具，点击一下。那么在这里的话呢，我先把这个素材呢给进行一下裁剪，方便于我们底下进行认识。我们现在呢，把这个波纹编辑工具呢放到素材的中间，可以看到这里显示呢一个禁止使用的标志。那么我们把它放在视频的前边及后边，可以看到会有一个黄色的标志。那么这个标志呢，跟我们的移动工具是差不多的，只是一个是红色的，一个是黄色的。那么我们就可以得出一个结论，就是它们俩的使用方法呢是差不多的。现在我们来移动一下第一个素材，把它往前面堆积一下。好，现在可以发现的是，我们第一段素材呢是开始进行缩短的，然而第二段素材呢是一直跟着第一段素材呢往前走，那么就可以证明的是什么？当我们往前拉这个第一段视频的时候呢，是不会影响到后边的素材的，它只改变的是你编辑的那段素材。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移动工具，当我们去这样波动的时候，看一下会有什么变化。第二段素材呢，它是没有进行任何的位置移动的，看一下，对吧？那么这个我们的波纹编辑工具呢，当你去这样波动的时候，第二段素材是会自动的往前进行填补的，然而我们的移动工具却不行。但是它又不会影响到我们的第二段素材，第二段素材呢，只是进行一个移动位置而已。移动工具的裁剪素材时，后面的素材是不会自动的往前进行替补的。然而呢，我们的波纹编辑工具呢是可以进行的。再切换到一个波纹编辑工具，再进行一下我们的移动，可以看到，那么这个就是波纹编辑工具的一个使用方法。有时候有些同学还会问我一个问题，老师，为什么我在进行使用这个波纹编辑工具的时候呢，节目窗口会出现两个小框口呢？这里我给大家进行详解一下。当我们使用到这个波纹编辑工具，在第一段素材后面的时候，往前进行替补的时候，大家可以看到我们的画面呢会出现两个镜头。那么在这里我给大家截图来进行讲解一下。其实我们这个视图呢是我们的第二段素材的第一帧，就这个。然后呢，这个窗口的视图是等一下我们松手之后上一段素材的最后一帧的画面。大家记住了，是这个画面。接着呢，等一下我们松手之后，这个素材的最后一帧，也就是第一段素材的最后一帧是这个画面出现的。然而我们的这个素材，就是第二段素材的第一帧呢，是这个画面。好，我现在进行松手，把这个编辑线呢往这个位置进行波动。大家可以发现，我们第一段素材的最后一帧就是刚才我们看到的第一个画面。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第二段素材的第一帧，对吧？可以看到，我们这个画面呢，就是刚才我们出现这画面的那个第二个画面。那么这个就是我们使用波纹编辑工具时会出现的一个现象。那是因为我们在进行使用波纹编辑工具的时候呢，我们对素材进行了一个截取。那么截取的画面的话呢，它大概都会在我们的节目窗口以两个窗口进行显示。第一个画面呢，是等下我们松手之后，我们第一段素材所显示最后一帧的画面。然而这个不动的画面呢，是我们第二段素材的第一帧的画面。刚才我们有讲到，我们的第二段素材是不会发生任何总时长的变化，时长及内容都不会。所以第二个画面呢是不会进行这个动的。第一个画面动呢，那是因为我们第一段素材等一下被我们截取下来，那么这个画面呢就会是最后一帧的画面。这个大家要注意一下，可以呢自己操作一下，就会发现其中的规律了。下面我们再来讲一下滚动编辑工具。点击一下这个滚动编辑工具，它的快捷键呢是 N 键，点击一下，可以在下面的文字呢注释会有显示。这个使用呢，它与这个波纹编辑工具是有一点小小的区别的。现在呢，我们来进行一下使用，点击一下，以后我们来到视频的中间，可以看到跟我们波纹编辑工具显示的标志呢是一样的，都是不可以在素材的中间呢进行使用。我们可以在素材的中段进行使用，可以看到两段视频的中间。现在呢，我去按一下鼠标的左键进行一下波动。
同样在我们的节目窗口还是出现两个画面，这里我给大家讲一下这两个画面代表的是什么意思。现在呢，我也采用截图指示给大家看一下。其实这个第一个画面呢，指的是我们松手之后第一段素材的最后一帧的画面，就是这一段素材，第一段素材最后一帧。接着呢，我们第二个画面指的是第二段素材的第一帧。第一个画面指的是第一个素材的最后一帧，第二个画面指的是第二段素材的第一帧，一个是末一帧，一个是头一帧。现在我们来进行一下我们的认证，大家看一下，记住是这个画面，接着是这个画面。可以看到这个画面呢是第一段素材的最后一帧的画面。我把这个时间线呢稍微进行放大一下，然后呢我们一帧帧的看，看到吧？现在呢这个是最后一帧，就是刚才我们看到的第一个画面。接着我们来看一下第二段视频的第一个画面，对吧？也是一样的。那么这个滚动编辑工具跟这个波纹编辑工具稍微有一点点的相像，这两个的区别在于哪呢？刚才我们有讲到波纹编辑工具的时候，第二个画面是不动的，因为我们在使用波纹编辑工具的时候，我们的第二段素材是不会发生任何的时长及内容的变化。波纹编辑工具呢，它只是对于我们在截取这个素材的时候呢，有了一个帮助而已，它与移动工具是可以进行相结合的理解的。然而滚动编辑工具呢，可以看到它的总时长是不会发生任何改变，只是在这两段素材有了一个变化而已。当我们的第一段素材进行剪短的时候呢，它会增长我们第二段视频的一个播放时间。现在大家再进行看一下，我把这个波纹编辑工具呢放到中间来，然后呢我去波动一下，看一下我们松手之后呢，我们的第一段素材是进行这个缩短的，然而呢我们的第二段素材呢是在进行增长这个播放时间，但是它的总时长是不会发生任何的一个变化。大家呢可以把这个波纹编辑工具与滚动编辑工具呢相对应的进行一下理解。其实它们两个在节目窗口出现的画面呢，只要你理解清楚了，那么对于这个滚动编辑工具与波纹编辑工具它呢就有了一个新的认识。那本节课呢我们就认识了一下波纹编辑工具与滚动编辑工具的知识点，大家课后呢稍微去练习一下，巩固一下我们的这个知识点。那么本节课我们就讲到这儿。